大家早，我是巴巴。你们一定很好奇为什么会有这个，不知道为什么早上突然流鼻血。好，那这一集呢，我们要从台中到彰化去做1日8小时的实测。那外面天气其实不太好，希望等下不要下雨，我们祈祷一下。一样呢，沿途的美景或者是有什么美食，我都会尽量把它拍摄下来。那我们就 Let's go。从台中前往彰化的旅程，可能因为前几天感冒还没好的缘故，或是空气不太优，吸入太多废气等等，我的鼻子跟喉咙真的非常的不舒服。因此在这边想跟大家推广一下，如果可以的话，骑车戴口罩对身体会比较健康。因为在2019年经行政院环境保护署研究指出，骑机车的人吸入的废气等于开车的人的5倍。虽然这是废话，但是台湾人口密度真的高到爆炸，骑摩托车的人呢也很多。就算对面的悬浮微粒没飘过来，我们自己机车群聚就先止爆了啦。OK， 讲重点，我觉得尤其外送这种工作是长期骑车在外的，真的不要只有疫情期间才戴口罩，太目光短浅了啦。建议平常就要有养成戴口罩骑车的习惯，不要因为还年轻怎样就觉得没事。我跟你讲，老了你就知道啦。另外我在环岛中找了一个新的玩物，想给大家介绍，叫做 Relief， 它是一款能记录你行程的 APP， 这样就可以让大家参考我整个环岛路线的走法啦。原则上我还是以一个县市到一个县市为优先，没有去过多的特色景点拍照打卡，因为我的时间真的不太够。我这趟环岛的目的从台北到现在，整个变成了看看沿途的风景，与他人相处，还有看看各个县市伙伴们跑得如何，和他们聊天，采访他们，最后的最后，最重要的每个县市8个小时的1日新知实测。今天什么的真的不重要啦，那些下次再环一次再介绍就好啦。其实我还蛮好奇的，如果说下次我还想再环岛一次，会有人想跟吗？好啦，那我们就赶紧来去彰化看看吧。大家好，我是巴巴，我现在人来到了彰化火车站这边。那很不幸呢，它在整修，现在时间是11点56分。那我们此时此刻呢，就地上线来做实测。那实测一样8个小时。那我们就来看看彰化呢，它的单量如何 ？Let's go。好嘞，首先还是要先来介绍一下彰化 Uber Eats 的外送范围。目前是长这个样子的。垂直距离大约8.5公里，水平最长距离约12公里左右。一样的呢，官方没有给我们红色跟橘色的热点区域，所以跑起来相当的辛苦啊。从外面来的我，一开始只会打开外送优时 APP， 或是在火车站蹲着等单，直到后来呢，在市区绕着绕着，尾随了几位当地的 Uber Eats 伙伴后，发现彰化大家车聚的地方，因此我立刻跑了过去请教大家。那我们就马上带大家来看看，彰化伙伴们都在哪里聊天打屁。彰化车聚的地方呢，是一间位于美食街里的便利商店。这里的 Uber Eats 跟熊猫伙伴是非常要好的哦，都会互相分享情报、聊天打屁呢。找到车聚的地方，体会了彰化当地 Uber Eats 热情的招待与教学后，我就重新开始踏上我外送的旅程。有了他们的蹲点教学后呢，下午的单量还是一样非常的凄惨。所以说，没有客人点餐就是没有，只能多多期盼呢，有人看到这支影片，外送记得多交点Uber Eats万般感谢，我们都是非常优质又快速的外送服务人员。也许会有老鼠屎但是不多，遇到直接检举不用怕。好，那没有单我就带大家来去一个好地方。好，各位，现在时间是2点06分。那我来到了孔庙，那因为一直都没有接到单，所以想说来拜一下孔庙，来求个平安呢。顺便拜孔子，看可不可以获得一些智慧，想一些比较有趣的企划案，不然老是拍这些实测，怕你们看得太无聊。OK， 那我们赶快进去吧。我觉得这间孔庙呢很酷的是，它非常大间，然后呢，它的门呢大概是3到4公尺高吧。大家记得这个坎要跨过去。OK， 好像只有我一个人呢，好像没什么人。彰化的孔庙竟然没人，哦，有看到人了。好，那我们赶快拜一拜再走。因为呢，我真的，哇，我才刚走进来这个孔庙，结果就接到单了，有够扯的。OK， 那我们赶快拜一拜，赶快拜一拜，赶快走。Let's go。OK， 双手合十，至圣先师，孔庙在上。请您保佑我能够长智慧，然后环岛能够平安顺利，拜托拜托。
OK， 那我们就走吧，赶快来去跑单了。接到单华配送后我就哭了，为什么呢？因为这单是从彰化市区送到和美镇。我这样说你们大家一定不太能够了解。好，这单距离大概是7.8公里左右，这样你们就懂了吧？不过我们做外送的呢，不能怕远，而且现在是下午非餐期时间，就加减送呗。送完以后，从和美骑回去的路上完全断单了，那我就只好来去寻找彰化的美食，带大家来去吃。走。下午3点左右呢，来到有跟 Uber Eats 合作的叫水煮意。那因为我本身呢非常喜欢吃锅烧意面，那我们就来品尝看看吧。这个呢是它的菜单，老板不见，我要去找一下老板。找到老板娘后，我点了牛奶锅烧意面大碗，这碗要价台币120元。听起来好像有点贵啊，但是它用料十足，尤其这个浓郁的汤头是来自白酱跟鲜奶油加上乳酪丝一起搭配高汤调配而成的哦。不愧是 Uber Eats 彰化的严选店家，好吃好吃。不过老板娘特地叮咛我啊，一定要说她很凶，为什么呢？可能要大家自己去问她啦。按照惯例，晚迟。彰化晚上的餐期时间6点到8点，我大概跑了均2左右，1个小时2单会是这样的结果。一方面是单真的不多，再来就是送的距离呢又特别的远，再加上我路不熟的关系，跑起来没有太好的成绩。基本上我都是依靠 Google 导航在走，生怕 Uber Eats 内建的导航呢会把我带到死巷子或是上高速公路。关于这点，我感觉公司可以再稍微加强升级一下导航方面，像是避开高速公路，自动避开市区会等很久的红灯，可能换走一些小路之类的。可感觉这会是一个很难达成的城市升级，所以我们还是自己熟悉路线来的实在。OK， 那就赶紧来回去看看我今天在彰化跑的最终成果吧。好的，彰化实测也圆满的结束了，然后现在就来公布我最终的结果。叮，一共赚了636元，然后跑了13趟，跑了8个小时整。OK，636元，对，大家没有听错，就这么凄惨。那我们按照惯例呢，乘上 1.1， 等于拿636乘 1.1 等于699，再加上趟次奖金，我们一当320，13趟呢等于260元。好，那699加260元等于959，959再拿去除8，等于119。等于说呢，在彰化你跑全职的 Uber 跑8个小时呢，时薪就是119。我今天实测的内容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我有注意到一件事情，就是呢，从台中上一集开始，我发现啊，这个取餐费呢是越往下面的城市呢就越低耶。因为我今天呢跑彰化的时候，我一单是大概跑5.6公里，5.6公里，你们猜多少钱？你们先猜。OK， 那我要公布喽，63块。63块 ，what？ 总而言之呢，它这个取餐费啊，真的不知道它怎么搞出来的，我也不知道它怎么计算的。那彰化这样跑下来呢，我个人是觉得，让我突然间想到新闻报什么年收100万啊，月收10万啊。我看我这个在彰化跑 Uber Eats 可能要跑10年才有100万。然后额外提到一点啊，我今天跑这13单呢，全部都是现金单，也就是说呢，如果你在彰化你开信用卡单，你只开信用卡单，你可能2个小时都接不到单。对，这边是推荐给大家一个经验分享。然后今天我很感谢那一些在彰化全家车聚的 Uber Eats 伙伴们，谢谢你们很热情的跟我打招呼、聊天，甚至还教我彰化要怎么跑，然后哪一边是热点，然后你们大家都聚在那边，我们大家一起聊天，这样就很欢乐，大家都很 nice 啊，很 peace， 这是我意想不到的。对，我原本想说我去到一个县市，可能大家都跑自己的啊，不理我啊，或者是我上一集在台中，大家都不认识我啊，我是谁啊，这样子的感觉。然后我来到彰化，我就觉得哇塞，终于有人认识我了，终于有人知道我在做环岛外送这件事情了。然后你们还甚至还问我说，那你这样子会不会很亏啊？会不会住宿什么都补不回来啊？其实这些都一定会有支出啦，所以呢，当然还是希望我补不回来的部分，你们可以多帮我看一些广告，让我从 YouTube 呢广告收益赚回来这样子。所以呢，请求大家帮我多分享影片啦。好，那最后喜欢我这支影片，可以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那我们下一集就是云林见喽，拜。拜托一下地址标记清楚，不会操作就问我们，we are 乐意帮助，不管500亿或非偏大全都是付。